现在他在拉有没有？那个是他记录我刚才的动作，我现在手没有在动，因为他会记录你的动作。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你可以把自己当做一个 DJ， 然后做这样的编排，然后他会把整个过程都记录下来，然后这样你就可以用它这种现成的素材，把它用拼贴的方式把它弄成一段音乐，然后还蛮酷的，对。然后还有这个下面它这边有一个那个亮亮的，有没有？对。你如果往右移的话，它就是左边的会没有声音，然后如果往左移就变成右边没有声音，就可以做一些音色的变化，它会有不一样的效果。对。所以这个软体我觉得还蛮好。背景哦，它会有背景的那个声音，然后你就可以在上面弹。然后它会一直 loop， 它会一直重复，然后你就可以再加新的声音进去。就变成好像那种很玄的音乐，对，然后它这个可以设，它这个软点很酷，你可以设它一摇手机，它就把它清除掉，就可以掉，然后它可以设定不同的那种风格，音乐风格，它有9种不同的音乐风格，它会有不一样的音阶，可是中间那个响的会。就是这样，还蛮好玩的。它会一直重复，然后它会按照你画的那个速度。可以随便在上面乱画。它这个颜色可能有点淡。好，它这进来呢，你可以看到上面有 A、B、C、D 四个按钮。它的意思是说，我可以设定 A、B、C、D 4个区块，然后每个区块，比如说我在 A， 我现在是在 A 的下面，你又可以看到它下面有很多空格，有没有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个空格。那我可以在这8个空格里面，其实它这个有点像跟那个刚刚那个 loop， 跟那个有一点像，就是你可以用它现成的素材来拼，把它拼成什么？然后譬如说，好看它下面这边有可以动的，有各种不一样。好，比如说我随便弄，这是大鼓的声音嘛。随便弄，然后好，比如说这样，这是 A 嘛，好，我现在可以，好，刚才是 A 嘛，好，我现在要弄 B 一样，我就继续弄。好，比如说这样，这是 B， 然后 C 我一样继续弄，随便弄。这是 C， 然后 D 我一样可以来弄。
就这样好了。好，弄好之后，我们 A B C D 4组嘛，然后我们现在可以到这边来。这边你可以看到中间那边有4个空格，我就可以任意把 A B C D 做排列，比如说 A B C D， 它就会照着那个箭头的方向来跑，然后它这个应该是可以换方向。然后我们刚刚不是都有图示嘛？那就是你右边那个有个小人那边乱动有没有？它就是按照那个节拍的变化，它那个小人就会乱动。就是一个蛮白痴的软体，可是还蛮好笑的，蛮好玩的，对，随便这样玩。